看着蒂姆震惊的表情，那本以为是恶作剧的同伴立刻就意识到事情远不止这么简单。尤其当他用手一沾，发现那漆面还没干，立刻掏出对讲机，紧急呼叫了地空支援。Start me enough units for a 6-block perimeter. Canvas team, forensics team, air support. Notify the press information officer. 就因为一个涂鸦，那出动的警力甚至都超越了在逃重刑犯。而此时正值巡逻的小黑恰巧有所发现，可等他下车正要追赶，那身后的局长却是遭了难。但此时的蒂姆也恰巧赶到，他留下两人自己独自上前，却不知这一趟不光将要无功而返，甚至还得搭上一世英名，弄得灰头土脸。突然，小巷内出现了涂鸦逃犯，他神情凝重的下车，更是手扶配枪缓慢上前。但这里的地形却是过于杂乱，对于谨慎搜索的他造成了诸多的麻烦，结果自然一事无成，什么都没有发现。蒂姆也只能无奈放弃往回返，但他却怎么也没想到，那刚换的警车竟然又成了背板。Son of a... 蒂姆简直是有苦不能言，当即回到警局拼命翻阅那相关的档案，而满肚子疑惑的露西也终于能知道那想要的答案。可突然出现的意外却是将两人的谈话打断。他们接到报警是一起坠楼事件，蒂姆正要上前安慰，可露西却是一直抬头往上看。而当蒂姆接到提醒后，却是彻底的傻了眼。Your 3 eyes? What? No. You tagged my shop twice. Technically 3 times. Shouldn't I? 之所以露西说被屠了3次，原来是刚刚在查阅资料时，他发现了一个蒂姆的重大黑历史。那涂鸦者的外号叫3只眼，在蒂姆还是菜鸟的时候就疯狂作案，政府名下所有的财产在他手里没有一个是无辜的，当时的修缮费用也根本无法估量。但露西却又突然发现，这些案件随着时间延长，已经过了诉讼的时效，就算现在抓到了他，也无法构成重罪。而让蒂姆为之在意的，则是因为这张照片。同时，露西还发现了更有意思的事儿，当时还是菜鸟的蒂姆只知道服从命令看守证据，而那警车就离他只有3米的位置。可刚退伍的愣头青蒂姆却是压根没敢移开1秒钟的视线，这也就导致那3只眼在他的车上明目张胆的乱画，外加今天的2副杰作，自然也就成了蒂姆一生的耻辱。